此时的小黑脚踩油门，丝毫不敢放松，但是前面的一段长上坡路却成了他的噩梦，急忙手动降档，以保证动力充足。但是打滑的轮胎让车身发生了侧滑，糟糕的道路，即使人走上去都费劲，更别说一辆载重10吨的卡车。这令小黑感到了绝望。他知道，在这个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鬼地方，根本叫不来救援。俗话说，风浪越大鱼越贵，在高昂的运费面前，任何的道路都不能阻挡小黑前进的脚步。此时老布的事故车已经赶到，由于小黑的卡车挡住了去路，他不得不在原地等候。驾驶舱360度的优点，在此时却成了最致命的缺陷。后面的一台越野4x4吸引了他们的注意，车主好心的上前询问，他表示可以利用